好，另外来看到这个险象环生的景象了。新竹县竹北市中正东路上，紧邻竹人国小、传统市场还有天后宫的路口，人潮多，车潮也很多，但设置很久的红绿灯一直都是闪黄灯，行人穿越按钮也没有启用，造成民众是直接穿越，人车争道，相当危险。行人直接跨越双黄线，脚踏车和机车也直接骑到对面，让人看了捏了把冷汗的危险景象就在竹北市中正东路上。原来设置很久的红绿灯一直都是闪黄灯，行人穿越按钮也没有启用。中正东路，这个妈祖庙牌楼前面的红绿灯已经设置很久了，那到现在都还没启用哈。还有甚至这个行人穿越的那个按钮也到现在都没有功能，所以呢，那个乡亲啊，要横跨马路要去妈祖庙，要去市场买菜这个都很危险这个人车争道非常危险。因为这边行人太多，然后交通号志已经设置很久，还没有恢复功能。那也希望这一次的会刊能赶快给我们的交通号志给它恢复正常，给行人一个安全的道路。附近就是竹人国小、传统市场和天后宫，学生上下学，民众买菜拜拜，不仅人潮多，车辆也多。没有红绿灯管控下，交通乱成一团，行人穿越都只能左看右看，一没车就往对面跑，险象环生。县员陈凯荣接过民怨后，今天和县府一起会刊，交旅处表示卡在牌楼工程问题，造成行人穿越按钮无法送电而有了延误，将加快工程，赶在年底前让按钮启用，保障行人安全。但是因为卡在我们天后宫前面，这里有个牌楼的工程，所以我们行人灯的装饰以及送电的部分有所延误那我们也催促了竹北市公所，赶快能够在年底之前完成。我们陆续把这整个路口一个行人灯部分，透过行人出动的方式，预计在年底我们做一个完整的一个在装饰之后。当地买菜长辈多，直接横跨马路，人车争道相当危险，就怕车祸意外一再上演。明代督促红绿灯和穿越按钮快快发挥功能，让老幼民众过马路都能安全又安心。